今天咱们修一个水龙头，它的问题呢就是这一块呢漏水，看到没有，一直滴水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有很多种啊，就是维修的时候不需要花一分钱，也不需要换配件，就能把它修好。现在咱们来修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开关呢已经能把它关住了，还是在不停的漏水。首先操作第一步呢，我们找到这个手柄上面的这个塑料白色的盖子，然后呢找个壁纸刀，把这盖子给它撬下来。撬下来以后呢，在这儿有个孔，这个里面呢是有个螺丝的，找个螺丝刀，然后呢把这个顶丝我们把它拧下来。如果找不到这个白色的盖子的一些水龙头呢，一般啊它这个手柄啊就是个圆杆的，把这个圆杆拧下来以后，就能找到内部的这个螺丝，把这个顶丝逆时针给它旋转几圈，然后呢把这个手柄就可以转下来了。接下来呢把这个丝扣给它拧下来。拧下来之后，然后把水龙头往这转一下。漏水的时候呢，首先啊，咱们先看一下。首先呢，先不要着急更换阀芯，先把这个上面固定阀芯的这个螺丝给它先拧一下。拧它的时候呢，需要找个大扳手，卡住之后，然后就是顺时针拧一下。拧完以后，咱们看一下漏不漏水，没问题了是吧？好像已经不漏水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就说明啊是阀芯松动了。如果还是漏水的情况怎么办呢？就需要先把水的总阀门关掉，然后呢，还是用这个扳手把这个螺丝我们先给它拧下来，先把它拆下来。拆来以后呢，然后这个就是阀芯，把阀芯拿下来。像这种情况呢，一般啊都是阀芯上面的这个密封胶圈密封不严引起的这种情况，或者啊就是时间长了后，这个内部啊污渍比较多，然后在这个孔位周围边缘部分啊就很容易产生比较厚的就是水锈，然后呢这个有水垢之后呢就不会和这个面更好的接触在一起，它就很容易啊就是周围出现漏水。所以说像这种情况我们处理的时候需要找个东西，然后把内部的这个污垢都给它清理一下，水垢把水垢清理一下，把它都清理干净。清理干净之后，然后呢再把密封胶圈周围这一圈呢也给它清理干净。如果发现这个密封胶圈呢有一点这个稍微有点老化，或者是这个面不太平整的情况下，也可以呢先把这个密封圈给它先把它弄下来。弄下来之后呢，然后把这密封圈反过来把它再装上。另外两个也一样，如果出现类似这个不平整或者稍微有点老化的情况下，手里面也没有这个密封胶圈的情况下，也是可以把它先把它拿下来反过来，然后呢这边也清理干净之后，然后呢再把它安装上。安装的时候它是有位置的，看一下这两个点突出的地方对准内部两个凹槽的地方，把它塞到底，然后呢把这个固定阀芯的螺丝帽再给它拧上面。这个一定要把它拧结实，如果不拧结实的情况下，它还会出现漏水。然后呢把其余的配件都安装上，到最后打开开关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这个位置呢一点水也不漏了。以后大家遇到类似的问题，可以按照我的方法来操作一下。家里的钟表坏了，不用花钱去修，其实呢自己花个5块钱买一个这样的表芯，自己换上就可以修好它。你看这个表芯加一块电池还有表针，这是一套。现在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它的安装方法，其实呢非常简单，自己学会了以后啊，在家就可以修表了。你看，首先我们在拆之前先把这个表换个电池，你看它是不转的，说明它坏了。更换表芯的时候需要把这外壳给它拆开，后面有4条螺丝，把这罩拿掉以后，然后呢拆表芯的时候还需要把前面这个玻璃罩给它拆下来。拆下来玻璃罩以后呢，这个表芯是从前面拆的，然后呢先把表针都给它拿掉以后，然后表芯上面这个螺母用钳子给它拧掉以后，然后这个表芯就掉下来了。然后我们开始安装这个新表芯，把表芯安装的时候呢，也是先从后面放进去以后，然后呢先垫个垫片，再把上面这个螺母给它固定起来。
到最后呢，用个钳子给它拧紧了，固定好了以后，就开始安装表针。先安装时针，时针呢先对准12点的方向，然后呢再安装分针，都是对准12点钟，然后呢再安装秒针。都安装好了以后，然后呢就开始把这个玻璃罩再给它装回去，就这么简单，一个钟表啊就换好了。你看装上电池以后来看一下，没问题是不是？可以正常使用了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是吧？把它分享给你。手机充电线从这个根部断开了，我们可以用一个瓶盖就可以把它给修复好，而且修复好以后啊也是非常的牢固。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非常简单。你来看，首先呢需要用把电烙铁，如果家里没有电烙铁啊，可以用个铁丝在火上烤一下也可以。然后在这个瓶盖侧面给它先烫出来一个圆孔，是椭圆形的，这个孔呢给它烫的稍微大一些。烫完以后，然后呢把手机充电头往里面塞一下试试，塞不进去，那么把这孔再给它扩大一下，扩完以后再来测试，现在是刚好放进去。然后呢在它的对面再烫一个小细的圆孔，烫完以后，然后把这个圆孔这边用剪刀给它剪开，接下来把这个充电头给它插进去，然后把这个线再卡到这个圆孔里面。接下来呢然后准备一点这个热熔胶，给它打点热熔胶固定一下，不然的话在使用的时候这个线可能会脱落。也可以把热熔胶多打一点，把这个瓶盖都给它完全灌满，灌满胶冷却以后，你看一条数据线就修复好了。在使用的时候啊，中间再也不会折来折去把它给折断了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，是不是？把它分享给你。今天我才发现，原来用一根线就可以快速的穿针引线，不管这个针孔有多小，都可以1秒钟把这个线给它穿过去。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。平时呢我们在穿线的时候啊，就是穿针引线的时候，因为这个线前头毛烘烘的，这样穿的时候啊很不容易穿进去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法了。你看，首先呢像家里这种平时这种废线了，或者是一些这样的短线头都可以用，包括这种电器啊，就是这个废旧的电容上面这条线也可以用。你来看操作的时候，首先呢把这线给它对折起来，然后用打火机烤一下，把这外皮都给它剥掉以后，然后呢你看这个里边有很多这样的小细丝，我们只需要用一根就可以了，然后把这一根呢给它修整一下，让它前头有个尖的形状。这样我们再来穿针引线的时候，你来看，因为这个丝比较硬也比较光滑，这样呢一下子就把它穿过去了。然后我们把这条线再穿到这个套里面，这样呢你来看，只需要1秒钟就可以把线穿过来了，是不是？而且这个方法操作简单又好用，把它分享给你。手机充电线破损了怎么办？教你一个最简单好用的修复方法，给它修复完以后非常美观，而且也特别牢固。像这种外皮破损的要及时修复，不然的话等里边断了就报废了。这个修复方法分为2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呢，首先找一条细线给它对折起来，然后另外一头这样紧密的给它缠绕在这个破损的地方，一圈圈的挨着往下边缠。这是第一步操作。经过第2步操作完之后啊，它会更加的耐用。你看，就这样紧密的一圈圈的把这个破损的地方完全给它覆盖住，然后像中间这个比较细，可以啊给它再缠回来，给它多缠几圈，给它先做个加粗。缠这个线的作用呢是给它做一个保护套，让它在使用的时候啊更抗弯折，弯折的次数多了也不容易损坏。然后把这个缠完以后，把这个线头从这个圈里边再给它穿过来，然后呢把上面这个线头给它拉紧，拉完以后，然后紧接着呢找个剪刀把上下这2个线头都给它剪掉。这是第一步操作。你看这样修复完以后，然后进行第2步，可以找个热缩管，如果没有热缩管的，可以用电工胶带把它缠起来也可以。你看就这样给它修复完以后啊，非常美观，是不是？而且也特别牢固。这个方法呢操作起来简单又好用啊。先将2条绳子放在一起，红绳对折放在绿绳下面，再将绿绳翻上去，红绳往左翻，再将绿绳从下面绳圈中穿过去，收紧绳子后就做了一个鲨鱼网。马上去做一个吧。这才是老电工不外传的接插头小妙招。把电线反方向放插头上，用钳子夹紧，再回折过来电线，将插头尾端夹紧即可，这样拉断了线都不会开，很牢固。活了200年才知道的生活小妙招：一、家里的油桶千万别扔，放1勺大米，挤点洗洁精，倒点白醋，塞几张纸巾，再倒点温水，盖上盖子，用力摇晃几下，油桶干干净净。2、燃气灶用久了会有一层厚厚的油污，倒点洗洁精，再撒一些小苏打，倒一点白醋，让它充分溶解一下，等待10分钟，用抹布轻轻一擦就干净如新。3、菜板用久了太脏，倒上滚烫的开水，撒点食盐，再搓洗表层污垢，小苏打清理深层污垢，白醋杀菌消毒，然后再轻轻搓洗几下，再倒上开水，菜
菜板就会干净如新。4. 厨房这样清理：喷壶中加入小苏打、白酒、白醋、洗洁精，摇晃均匀，喷洒在厨房油污处，轻轻一擦光亮。5. 水壶里水垢这样清理：放2个土豆皮、1个鸡蛋壳，倒入少量的白醋、适量的清水，把水烧开后，轻轻摇晃几下，干净如新。6. 油烟机盒里的油污太多，很难清洗，放1勺面粉、1勺食盐，加点洗洁精，放点白醋，再加入温水，轻轻摇晃几下，干净如新。烟断了不要扔，可以这样解决：先将过滤嘴中的烟丝倒出，再将烟杆翻转过来，只需塞到过滤嘴上，轻轻一转就接上了。赶紧去试试吧。废旧牙刷不要扔，在刷毛的位置拧进去1个螺丝钉，再剪下来牙刷的手柄，把钉子固定手攥上，就是一个非常省力的电动刷子，清洗轮胎轮毂又快又好用。这是水电工师傅从来都不说的小妙招：把2根缝衣服用的针夹在纽扣电池的2侧，再用1个塑料夹子固定，找到不亮的灯珠，短接住就能修好家里坏掉的灯。把2个开口扳手互相咬合在一起，就可以轻松拧下来水管，将开口扳手插到另一个扳手的孔中，再套住钉子，只需再往上掰，就可以把钉子折弯，再垂到木头中，这样钉子就不会扎人。这就是水电工师傅即将失传的螺母绑绳子妙招：将2个螺母套绳子上，穿过铁环后，再从2个螺母中穿过去，然后往上翻，再穿到第1个螺母中即可，越拉越紧，牢固得很。罐头瓶盖上放1块酒精棉，点燃后迅速再将罐头瓶拧紧，等酒精棉熄灭后，连上电池，里面的碳丝便可点亮。这种灯泡应急使用，很方便。衣架坏了别扔，一招变废为宝。剪下来1段铁线，只需这样连续折弯2下，再往外折1下，就可以随意调节手机倾斜角度，还能竖着放，真是一个好用的手机支架。废旧锯条一招变废为宝，对折分成2段，重叠在一起，放到塑料瓶盖上，再拧进去1个钉子固定，就是一个好用的封口器，给塑料袋封口使用，很方便。请注意看，最近市面上又出现了一种假币，就是这种100元假钞，90%的人都以为是真的。简单教大家几招，1秒钟快速辨别真假钞，不会的收藏起来多看几遍。第1点就是人民币右侧的防伪线，从正面看是红色的，斜着看是绿色的，从后面用手电筒去照它，就会出现连续100的数字。第2点就是看中间这个100的数字，仔细看上面会有一条金色的横线，在灯光下会闪闪发光，而且随着光线的移动，颜色也会有变化。假币则没有变化。第3点就是毛爷爷衣领的位置，用手去摸是有条纹感的，如果用纸去擦，纸上就会留下红色的印记。第4点就是看毛爷爷的头像，真的就特别清楚，假的就非常模糊，看不清楚。第5点，用手电去照背面，就会出现一条金线，上面还会有100的数字，而假币则没有这条金线。第6点也是一种最简单的鉴别方法，只需把100元大钞上下对折，就可以拼接成一个完整的圆形图案，而且左右对折也能拼成一个完整的图案，只要能完美拼在一起的就是真的。大家如果还有更好的鉴别方法，共同交流学习吧。这就是牛人自制的7个锁扣方法，仔细来看一下，你认为哪一个会更好用？电动车充电器坏了不要扔，一招变废为宝。拆下来这个风扇，拨出线头，再找一条废旧手机充电线包出来线，红色接红线，黑线接黑线，再缠上胶布，插在手机充电器上，风扇就可以转起来。把手机放到上面，以后给手机充电时就不会发热发烫，可以延长手机使用寿命，很实用。在锤子手柄的顶端钉4个钉子，这样再锤到里面，锤头就不会掉。原因就是这4个钉子上的钉帽正好勾住了锤头，就算以后手柄用坏了，锤头都不会掉，太牢固了。太聪明了！把鞋嘴钳放到锯齿的豁口上，再用锤子用力敲打钳子，按照此方法把每一个锯齿都处理一下，这样修复的锯子使用时再也不会加锯，锋利又好用。把1根绳子穿到钢丝球里面，原来还有这么大妙用，将绳子打1个结，从饮料瓶口内拉出来，再拧上瓶盖，刷锅洗碗的时候就不会弄湿手，太聪明了。
用手掰下来一段月季花枝条，再将上面的叶子剪掉，留下来2片，再把枝条底部用一张纸巾包裹住，用清水喷洒，让纸巾完全湿透，再用一个塑料袋密封起来，放到阴凉散光的地方，半月以后就能长出来大白根。啤酒瓶盖上钻一个小孔，放在塑料瓶上，中间再烫一个孔，塞进去一根螺丝，再拧下来瓶盖，放锅盖上，用螺母固定，当锅盖把手使用。邻居们都夸我聪明。不管有多大的烟瘾，一招就能轻松戒掉。拍几瓣大蒜，切成碎末，放入碗中，加入少许白醋，再滴一些风油精，搅拌均匀后，趁老公不注意时，拿出2支，把溶液涂抹上，自然风干后再放回去，再大的烟瘾也能戒掉。废旧打火机就是一个宝，拆出来里面这个小元件，接上2条线，立马废物利用，变废为宝。接头位置缠上胶布，再塞到打火机里面组装起来，这样就做了一个好用的燃气灶点火器，真的太实用了。家里坏掉的灯千万不要扔，用一个药壳就可以把灯修好。打开开关灯不亮，说明这个就是坏的，一般都是上面的灯珠坏了。找一条硬铜线对折一下，分别在每个灯珠的2侧短接一下，短接到这里灯亮了，那就说明是这个小灯珠坏了，把它抠下来，然后把药壳上的锡箔纸剪下来1块，再剪一点电工胶布，把锡箔纸粘上，再把胶布粘到坏灯珠的位置，这样锈好的灯又能用好几年。把叉子上面的齿掰弯，勾住钉子，再往叉子的缝隙里面插进去一根铁丝，接着再快速旋转叉子，这样就能紧密的把铁丝缠在钉子上。用此方法绑铁丝拉得非常紧，还特别牢固。刀片安装到荷叶上，废品站老板都发了，在荷叶中放一个美工刀片，再将一个螺丝穿到里面固定。包馅皮比5个人还快，老板靠这个日进斗金。空调内机漏水，用一个塑料瓶就能解决。把排水管插到装满水的瓶子中，再缠上胶布密封住瓶口，把瓶子捏扁再松开，这样就可以把里面的灰尘垃圾吸出来。直接这样接电线的方法是错误的，不管怎么接，轻轻一扯就掉。正确方法，先把错误示范的线头剪掉，把皮包的长一些，先在主线上缠绕2圈，形成一个8字形，再将线头从8字形中间穿进去，然后再把电线拉紧，再将线头在主线上打一个结，这样接好的电线牢固又耐用。如果把膨胀塞直接垂到墙孔里面是错误的，正确方法先插一根钉子，再拧进去一半，然后再往里面垂，利用钉子把膨胀塞带到孔中，用此方法安装很牢固。古代人没有鱼钩是怎么钓鱼的？在古籍中记载，古人有一种高效钓鱼的方法，叫做孔明钓，也叫做竹卡子钓鱼法。先准备一段新鲜的芦苇，放入水中煮10分钟，增加其韧性，然后捞出来，在阳光下晒至干燥，再剪成小圆圈，用水泡软，再选一段竹子的枝条，把多余的分支砍掉，只留下竹子拐弯处的部分，再将较粗的一头要削成尖形，压成有弹性的弯曲状。钓鱼的时候，在竹卡子中间绑上鱼线，把泡好的芦苇圈套在竹卡子上，再塞入一颗花生当作鱼饵，这样孔明钓就做好了。投入河中，当鱼吃鱼饵时，芦苇圈就会断裂，这样弯曲的竹卡子会瞬间崩开，从而卡住鱼嘴，就能将鱼捕获。你看懂了吗？看见没？其实果树嫁接就这么简单，在上面套一个橡胶管就能完成。先将树枝切2个斜面，再把软管套上，这种接法透光性好，接得牢，成活率非常高。太聪明了！把一根线放在一张对折的纸上，再把纸剪成15度的尖角，利用纸的硬度就可以塞到针孔里面，只需掐住纸一拉，再小的针孔也可以轻松的把线穿过来。水管漏水了不要慌，这是水电工从来不说的技巧。塑料瓶也能变废为宝，从中间剪开，再将瓶口套水管上，加热塑料瓶收缩包裹住水管，瓶盖就是一个阀门，使用很方便。太聪明了！在针孔里面穿进去一根电线绑起来，再把木棍剪下来一段，把2根钢针绑在木棍上，再将电线的另一头用胶布粘在电池上，就是一把自制的修灯神器，修灯使用很方便。在这种光滑的竹子上，有很多人还不知道，这样绑扎才最牢固。先打一个绳圈，再将2边绳子穿到这个绳圈里面，只需把绳子再收紧，即可绑得很牢固。把绳子对折，再往上翻打一个圈，再将另一条绳子从绳圈里面连续穿过去2次，再把左面的绳子捋到右面的绳子上，接着再同时往2边拉紧，这样接好的绳子越拉越紧，牢固得很。
剪刀炖了这样解决，立马锋利如新。先放2勺食盐，再放一些小苏打，接着再放半杯白醋，充分溶解完成后再浸泡5分钟。这样处理完的剪刀又快又好用。据传，这就是古代的金蝉脱壳，被诸葛先生所破解。方法是先拉下来前面的皮筋，再将另一根皮筋勾住筷子，接着再把右侧上面的皮筋拉到左侧，再勾筷子上，只需将手上的皮筋松开，即可完美取出。把一根绳子套在拖车球上，再将绳头拉过来放在主绳上，接着把主绳再往上翻，套住拖车球，再把绳结拉紧，这样在拖车时就会越拉越紧，非常牢固。在啤酒瓶上钻一个小孔，再把里面的啤酒倒掉，然后再抠下来瓶盖，从里往外穿一根螺丝，放2个垫片，再拧上螺母固定，插到手电钻上就是一个开孔器，开孔使用很方便。把一根电线放在绳子的旁边，用打火机加热绳子，一直烤到融化，迅速再将电线按压到绳子上面转动，没有胶布时，这样应急接线很方便。太聪明了！把一条自行车轮胎套在水管上，把轮胎边缘翻上去，再套上另一头轮胎，把周围翻上去，然后用锉刀把上下打磨粗糙，再把胶水涂抹上，再翻下来捏几下，就把轮胎修好了。真的太实用了。南部留上，北部留下，西部留高，东部留低，去直留斜，去粗留细，控制高度，年年落头。你会了吗？把美工刀片放木条上，木条和刀片前端对齐，在刀片侧面画个标记，再将刀片砸到木板中，把一个废旧钻头放在上面，用这个方法打磨好的钻头和新的一样锋利好用。这就是古代的捆菜节，一直流传至今。只需将一根绳子缠绕3圈，再将绳头从这个绳圈中穿过去，再拉紧即可，方便又牢固。古代书定节，在家里不管是晾晒衣物还是拉帐篷，都能用到这个绳结。此绳结看着绑法很复杂，但是多看2遍就能学会，拉住绳结就能随意调节绳子松紧，而且还不会反松，很实用。先将一根铜丝缠绕在钉子的螺纹凹槽中，再将螺丝加热，迅速插到一个滑丝的螺丝孔里面，冷却后拧出来钉子，再剪掉外面的铜丝即可。用这个方法修复得很牢固。在狭窄的地方掉进去了圆形的小东西，不管是用铁丝往上勾，还是用绳子，都没办法取出来。可以找一根水管，把绳子穿进去，从另一头出来。用此方法，无论什么小东西都能轻松套出来。把锤子塞到手柄上，在手柄中间再钻一个孔，再将一个膨胀螺丝插到孔中，并用锤子锤进去，再拧紧螺母，这样安装锤子永不脱落，很牢固。在手机壳上面烫4个小孔，再把2根扎带穿到小孔里面，放到自行车把手下面，再把扎带扎紧，放进去手机开导航或者看视频，使用很方便。维修师傅打死都不说的小妙招，手机声音小是因为灰尘堵住了喇叭口，只需找一块口香糖，嚼过后用力按压到喇叭口上，再抠下来时就可以把灰尘粘出来。这样接插头是错误的，正确方法应该把线反着放插头上，再捏扁中间的铁片，把电线压紧，然后再把线回折过来，再压紧尾端的铁片，这样接线牢固又耐用。没用的水管头也有大妙用，剪下来3公分长，把一块纽扣电池塞到里面，再把2根钢针插在电池两侧，再加一把夹子。家里坏掉的灯不用再扔了，使用这个修灯又快又方便。卖了50年废品才知道，原来油桶还有一个妙用，先拆下来提手，再烫一个小孔，只需拧上1根螺丝，就是一个好用的把手，别人看了都说咱聪明。这就是古人的智慧。古代修筑长城时，从上面放下来一个绳圈，另一条绳子固定一根短木，慢慢放到绳圈中，再同时往上提起，就能将石头拉到城墙上。这个就是种植树苗抗干旱小妙招，将树根插在2个装满水的塑料瓶中，再用松软的土田埋平整，这样更容易吸收水分，成活率极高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聪明人只需1秒就能取下这个圆环，而那些脑筋不开窍的人，给他玩个1年半载也取不下来。这是一道千古经典拓扑难题，叫做金蝉脱壳。从古至今都没几个人能破解。若想取下来这个圆环，就要用到逆向思维，反着绕一圈，发现又回到了起点。若是往上拉圆环，就会形成一个死结，发现还是取不下来。如果用剪刀剪断绳子，那我们就失去了玩它的意义。把这个死结打开，再恢复成原来的样子，
很多人尝试到这里就放弃了，而那些思维灵活、动手能力强的人，一眼便能识破其中的奥妙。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！你的支持是对我最大的鼓励。仔细看，左手抓住木棍，右手将圆环往后翻，最重要一步就是从绳子的中间提住圆环，往上一拉便可成功取出。瓶盖上烫一个孔，再烤一下弹簧粘到瓶盖上，把瓶口剪下来，再剪一块自行车内胎放到瓶盖里面，再拧上瓶口套在钻头上，这样在打孔时非常干净又好用。在瓶盖上烫一个孔，再从瓶子的中间剪开，再剪一块内胎胶皮，中间剪个孔，穿进去一根电线，再穿到瓶盖里面接一个灯口，就是一个防水罩，户外下雨也不会进水，太实用了。太聪明了！剪下来一段吸管，插到钥匙环上，再把钥匙套在吸管上，这样挂钥匙速度快，还不会伤到指甲。不管是挂钥匙还是拆钥匙，真是又快又好用。把塑料瓶的瓶口剪下来，再拧下来瓶盖，竖着再剪2下，放在电动车把手上，再用2根扎带绑牢固，卡上手电筒，就是一个好用的手电支架，使用很方便。只需找2根木棍，一上一下放绳子上，再把上面木棍绕下来，搭住另一根木棍，再往上旋转，用此方法就能把松垮的绳子拉得很紧，太聪明了。没用的泡沫还有大妙用，掰成小块放在塑料瓶中，再加入一些天钠水，再放入一些泡沫，然后不停地搅拌，直到搅拌成粘稠状，就是一个强力胶水，平时粘一些东西使用很牢固。迅速将扫把上的手柄用锤子敲下来，穿到一根水管里面，在顶端开一个豁口，再从电线上拆一个卡子，放扫把手柄上拧一个钉子固定，水管上插一把剪钳，再把一根电线从卡子里面穿过去，绑在剪钳的手柄上，拉拽电线就可以修剪高处的树枝，太实用了。再也不用跑到外面去贴膜了，只要2块钱买一卷胶带就能用1年。去店里贴一次最少都要10块钱，时间久了，贴膜花的钱都能买一部新手机了。真的太聪明了！在牙刷上拧一根钉子，然后再把牙刷头锯下来，插到手电钻上，就是一把电动牙刷，给车子清洗轮胎轮毂，省时省力，又快又干净。钥匙断到锁里面，用一个牙刷就能轻松取出来。剪下来牙刷头，先用打火机把牙刷手柄烤融化，再趁热时突然按压在锁孔上，等凉了以后，迅速一拔就可以粘出来。把2个牙刷对在一起，缠几圈胶带固定，牙刷头上再钻一个小孔，在针管中吸一些润滑油，再插到牙刷上，夹住车子链条，再拔掉手柄。用这个方法给链条加油，不会洒得到处都是，又快又干净。电池没电了不要扔，塞到手电钻上还有一个大妙用，先将胶布粘电池上缠绕30圈，接电线时空间太小，胶布塞不进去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解决，非常实用。在水管上切一个豁口，再把水管剪下来拼成一个 T 字形，周围打上热熔胶固定，再剪一条泡沫垫，对折一下塞到水管的缝隙中，就是一个刮玻璃工具，真是干净又好用。把一根水管塞到油桶里面，再把另外一头插到塑料瓶中，先用手把瓶口堵住，另一只手再把瓶子捏扁，再松开，就可以把桶里的油抽出来，太实用了。找2个钢针放在筷子顶端的2侧，缠绕几圈胶布固定，把废旧手机充电线剪开拨出线头，分别缠绕在2个钢针上，再插上手机充电头，就是一个修灯神器，用这个修灯很方便。活了200年才发现，别再用牙咬了，原来胶带竟然可以徒手扯断，封纸箱的时候也可以这样，只需一扯就断开。重要文件不小心粘上了胶带，直接撕就会坏，可以抓住胶带2端，用力一拉就下来，还不会损坏纸面。废旧喇叭也有大妙用，在上面抠下来一块磁铁，绑一根电线，塞实高板吊顶上，用另一块磁铁吸住蛇形走位，就可以轻松绕过障碍物，这样走线太实用了。相传这是曹操发明的2叉穿绳机关，突围时遇到悬崖峭壁，就将此机关伸到悬崖对面，穿过树干，拉回来抓住绳子，即可越过悬崖，成功逃脱。在木板上画一个螺丝标记，再钻一个孔，再把螺丝垂到里面，穿一个铁垫，在铁垫周围拧3个钉子，再把钢丝放到凹槽中，拧上螺母，不仅可以调节钢丝松紧，而且还非常牢固。家里这5个插头不拔，始终还在偷偷耗电。1. 空调不拔插头，电源还在运行； 2. 电视不拔插头，电源始终处于待机耗电； 3.
恒温水壶不拔插头，恒温保温一直运行耗电。4. 电热水器不拔插头，循环烧水耗电大。5. 电磁炉不拔插头，电源待机始终都在耗电。灯泡坏了不要扔，把里面的灯丝拆掉，放入水中加满自来水，剪一根吸管，再把一些棉絮塞到吸管中，粘一个雾化片，就是一台迷你型加湿器，太实用了。直接这样接水管，一扯就开，很不牢固。正确方法：先在膨胀螺丝上拆一个弹簧垫，套在水管上，然后再插上，用钳子卡住弹簧垫，再用锤子往下敲，这样接水管永不松脱，很牢固。手提袋不要扔，取下来绳子穿到钥匙孔里面，再拉出来绳头，把绳子翻过去后再拉紧，再将钥匙从下往上绕2圈，再把绳子捋下来，这样绑的钥匙结美观又实用。把皮圈直接往灯泡上套是错误的，应该先在皮圈中穿一条细绳，再将细绳套住灯泡，然后再用力拉细绳，皮圈便可轻松套上。